这次的梗依然很破，谁说我吐槽没营养，我给你熬瓶大补汤，你们谁想尝一尝，没人尝我放在边上，待会儿我渴了自己喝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破梗王大张伟。神经病。是的，有人一定会说呀，刚才我开场唱的是什么破玩意儿。这首歌啊来自于五条人的问题出现了，我来告诉大家，这个原词啊就是这种，你们感觉好像啊充满了那种什么人文思想啊，其实啊就是什么呀，他看见了什么就唱什么，根本也不用押韵对仗什么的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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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怎么把这踢倒了，哎呦喂，怎么回事啊。告诉大家我踢到瓶子是故意的，你以为我出了状况，但是您猜怎么着，都是我安排好的梗。谢谢各位。来啊，我们来聊一聊这个吐槽大会啊，这个终于我认为啊终于请来了最最对应主题的来宾，就是我们五条人。因为吐槽大会的主题是什么，磕 CP，五条人的主唱叫什么，人科 CP， 得有人科，没人科的 CP 屁都不是。哇塞，所以说呢，人科跟我说呀，他们经常去这个欧洲巡演。那人科你知道法语中 Zulu Fluna Zulu 是什么意思吗？没有任何的意思。告诉大家，刚才的法语是我瞎编的。好的，不要再唱这首歌了。来，我跟你聊会儿天好不好？来来，我们一块聊会儿天啊，我们一块来看看，我们一块看看任科这个外表，一块看看他啊。你看啊，一看这个外表啊，大家就可以推测出来他这个谈恋爱时的样子。用句歇后语来形容，就是光着膀子穿毛衣扎。你以为你牵住了他的手就得到他的心，可是你没想到他是千手观音。当然这都是鲁莽的推测。那么谁是鲁莽？那么就是我们的伊丽静，她是鲁豫的姐姐鲁莽。哎，那么这个伊丽静女士的吐槽呢，刚才说了很刻薄，但是你们知道吗，其实她每次的吐槽尖都很酸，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尖酸刻薄。什么？还要再听一个，对不对？好的，那我就再来一个。那么五条人呢？今天来了两条人，其实他们演出时候呢，稳定成员有四条人。那为什么还叫五条人呢？因为有条不紊。来说一下另外一位那个五条人的这个主唱，叫做阿茂，掌声。那么当我看见这个在月下呀，阿茂穿着拖鞋上台，就让我想起了一位艺人的朋友，注意来了啊，是谁知道吗？味儿大勋。Sorry。那么你瞧他那样啊，休闲西服配拖鞋，你看不出来他是穷啊还是趁钱。后来呢，阿茂第一次跟我打招呼的时候呢，我才终于搞清楚他的经济状况。他跟我说，大张伟啊，你这饮料瓶还要吗啊。所以说这么会打扮的阿茂来了上海就能讲格调，去了农村就能当老帽，墙根下能睡觉，草根里能尿尿，你给他一瓶空饮料他就能对儿你的小，有对儿你的小，一个不给他买五毛。我在胡说八道，同学们，我在胡说八道，因为我心目中真的非常非常的敬仰，在这个时代还能够坚持做摇滚乐的五条人，因为摇滚乐就该这样的我行我素，这样的不管不顾，这样的霸气。Yeah!摇滚乐是流行乐，摇滚乐是艺术家，
郭德纲是郭麒麟的爸爸，郭麒麟是阎鹤祥的什么？你们这么鲁莽的猜测都是跟谁学的？好了啊，那么这回这个我当还上台前我跟那个马思纯说呀，你就不应该选任五条人对战，你们俩根本就没有任何关系，你应该选大司马。为什么？因为马思纯啊跟大司马是真正绕口令的关系。您来听听，大司马思纯，这个马思思纯大，这个大司马马思纯，大司马不是人，家说的那样。哎，没有人能够随随便便成功，因为呢大司马其实告诉了我们一个人生的道理，就是说啊，这个人生啊有得就有失，打游戏的时候呢你得到了无尽的欢乐却失去了烦恼。但是呢我想说，就是因为谁都的父母都非常关心你的身体，我们的父母呢向大司马说，说你玩电脑打起游戏就不睡觉，吃泡面喝饮料，剩下空瓶要不要？阿茂说我要。嗯。好了，我们最后来说说我们罗翔老师。我们罗翔老师啊，我是这样啊，我要帮我那个一位那个不愿意透露姓名的朋友啊，向罗翔老师咨询一个法律问题，我会用非常隐晦啊代名的这个方式来描述，您帮仔细听一下，谢谢您啊。来啊，这个阿珍呐、啊、爱上了阿强，这俩人搞对象，介绍人是杨天真，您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这事儿了啊。那么今年元宵节呢，阿珍去参加婚礼，到现在还没回来，阿强很着急，因为阿珍居然跟别人结婚了。阿强想问，如果阿珍成了别人的老婆，那他和别人的老婆炒 CP 这算法吗？这犯法吗？值得研究，值得研究。好嘞，那么这个问题您可以现在告诉他吗？或者告诉大家，我的吐槽突然演完了，这次的梗依然很破，但是您猜怎么着，您还是笑着看完了。谢各位。吐槽这个选秀王建国不敢，我就敢吗？哎呀，但是我想说啊，其实谁老搞选秀，李诞就老搞选秀，是不是？因为马上就要开始办这个脱口大会，它其实就是另外一种选秀。是是是。但是有一些脱口秀演员他不火是因为找不着 CP 啊，对，因为女孩没那么多啊。但是呢找不着 CP 的情况下可以怎么样？可以组团。所以说今天您猜怎么着，什么叫脱口秀？就是拖家带口来选秀，好吗？那么马上呢我就要带来几个，因为我是这个下一季改版的这个主创人员，所以说我会带来我们这个团，叫做幽默少年团，有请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这就是笑果文化即将参加我们脱口秀大会的新一代的偶像。让我笑吧。哎呀，我天，又有啊！怎么办？大家好，我们是幽默少年团，我们来自笑果文化，我们不好笑，但是我们就是要火。哇，你们的口号应该叫什么玩意儿？大老师，这样的，哎，我呢最不好笑，哎，但是呢我特别想讲脱口秀，哎，我的段子里边啊一点笑点都没有，信念感很强。哇，好了，那既然不好笑呢，你就铺包袱好不好？你就是铺垫担当。好，好，有请我们的第二位啊，第二位啊，大老师，哎，还是我，还是 啊，是这样的，他一见生人呢就不会说话，但是呢，他也想讲脱口秀，啊，那你就是表演担当好不好？
好嘞，我这傻笑这位，他笑什么笑啊？大老师是这样的，他呢不知道什么是脱口秀，但是他也想火。哇哇，你是卖基金的吧？我好嘞，好，那你就是这么着，你就是气氛担当，好不好啊？现在我宣布，你们可以出道了。首先带来的是我们的初舞台，你要开始演什么？我们呢给大家带来一段模仿，名字叫做《找罗翔咨询法律问题》。好嘞，来。喂，您好，罗老师，我的身份不方便透露，我有个问题啊。我在一家喜剧公司上班，我原来的搭档是我们老板儿子，但他儿子在外边混挺好的，也不回来，完了我们老板也不提拔我，您说这真是，哎呀，你隐晦点，严鹤翔吧，是吧？啊，我接着说，接着说。接着说，我想解约，但是我们单位解约非常麻烦，还要发票，我该怎么办？这事儿啊，你不用找罗翔，一瓶水就能解决。为什么是瓶水啊？因为解约得用水，节约用水啊。火啊 ！I'm sorry。老师，哟，还有，大家注意听啊！我也有个问题，我是一个影后，但是呢，我是跟别人一起得的这个影后。马特准是吗？这两年可能是因为差距的问题吧，我经常做噩梦。哦，冷冷的冬雨在你脸上胡乱地拍。哎呦，我说的不是这个。我知道。而你的眼泪跟冬雨混成一块。我就是想问呐、啊，我这个脸被他拍得太疼了，怎么办？脸疼好办，你趴着睡啊，这样就谁也打不着你的脸了。气氛担当，哎，这么着，因为你们要选咱们脱口大会嘛，是不是？你得真正脱口秀来一段，好不好？有，来了，最后啊。我们给大家展示一段真正的脱口秀。好了，来了，哎，气氛何在？扫扫扫扫，好，好。我曾经呢是一个外卖小哥啊，我之前碰到过一个奇葩的用户。哎，谁呀、啊？有一回我没有准时送到啊。哇。然后呢，他上来就给我犀利三连问：“你怎么迟到了？”你是个有时间观念的人吗？我的餐你都敢送碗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知道，我看过你的采访，你是魔鬼。你是魔鬼中的魔鬼，听你说话的不得要去世，听到你嘴里任何的第一个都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。好的，这就是他们的实力。好的啊。行，那么现在呢，我就要宣布你们成团了，带来你们的成团舞台吧。幽默少年团。我不幽默，但我可爱。喊出我的名字，幽默少年团。谢谢。